太阳花学运伙伴南北大串联，包括无党籍立委林长佐、民进党立委赖品妤、其他县市议员吴佩益、李问、林君亮等人，全都在基隆集合，相挺参加基隆立委初选的议员张之豪。虽然有这多最优秀的委员，即届无法度继续拍拼，继续参与即届选举，包括咱家人，我家己的好朋友蔡思韵。但是我认为，就是因为有张之豪这样子的优秀的年轻人。今天非常开心能够有机会来到基隆力挺张之豪，因为大家可以看到说，其实我们这些人可以说是九年前的原班人马了。那这个我想，今天我们聚集在这里的原因，不只是因为我们九年前一起参加了318运动，同时是因为呢，每一个政治工作者，我们这几年下来的成绩。绝对也是对得起大家。我想今天大家站在这里，就是愿意用我们的成绩来帮张之豪这样子的一个优秀的政治人才来保证，拜托大家给他一个机会进入国会。无党籍苗栗县议员曾文学到场，还用搞笑公主抱把张之豪给抱起来。民进党立委赖品妤则在一旁露出疑惑表情，彼此互动超级热络。太阳花学运伙伴大集合，全都是要力挺张之豪进入国会。我身边的左边右边的所有的伙伴们，都是我过去这十多年来一路一起打拼的好战友、好伙伴。九年前，我们许多人一起冲撞进入到了立法院。在九年后的现在，我们希望这一次我们要以国会议员的身份正式的走进到立法院里面。在九年前我们进去立法院的时候，我们为的是要阻挡台湾走向一个沉沦的未来，我们为的是要保护、守护台湾自主的权利。张之豪找来南北好伙伴前来基隆助阵，要在四月底的立委民调初选中，三强一的局面顺利脱颖而出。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